家好，我是徐蔚琳，在这里我想要用诗篇第37:4，这里所说到的，又要以耶和华为乐，他就将你心里所求的赐给你，来勉励大家哦。当我自己还不是那么想承认自己是个妈妈这个角色的时候，上帝他启示我，你要承认这个角色。所以呢，我在这里勉励大家的是说，当我们回归到上帝所希望我们的角色定位或者是身份的时候，很多的梦想，一切的事情都会水到渠成，而且呢，神会把事半功倍的恩膏加给我们哦。感谢您的订阅和鼓励，我们才能持续做出优质的影片内容。若您有感动，欢迎点击下方奉献连结，您的支持将是我们最大的动力。愿神祝福你，阿门。